前两天刷视频，我看到这么一段画面，我本以为这是哪位特效大佬的炫技作品，结果你告诉我这是 AI 做的。 AI 视频越来越以假乱真，我们人类只能靠细节上的漏洞才好实锤。比如 AI 换脸换口型被滥用，就是一个危害十分广泛的问题。如果在不知情的情况下去看这类视频，想一下子就反应过来真的很难。面对网络上海量的视频，我们想一一分辨更是不容易。而且这还没算上那些整活的乐子人，专门模仿 AI 胡吃海塞。今天浪子薇就和大家一起来看看，为了更好的区分 AI 生成的视频，科学家们都尝试过哪些手段。说到对 AI 视频的顾虑，其实早在 Deepfake 刚诞生的时候就已经产生了。到了2018年，有了第一个比较知名的针对 AI 换脸的检测算法。放在6年后的今天，我们已经很难回想起当年识别 AI 人脸，仅仅需要看它会不会眨眼睛。当然，现在是不管用了。现在有些创作平台甚至专门写了一份文档来教人们辨别 AI， 就比如视频中的人物会不会做出匪夷所思的动作和表情，说话的语音和唇形、情绪是不是对得上，人的皮肤或者物品的纹理是不是太过完美，以及物体会不会莫名其妙的出现、消失或违反物理定律等等。这些手段现在也依然能用，但面对着网络平台上茫茫多的视频，靠我们自己来鉴别肯定是远远不够的。人力不够， AI 也可以像人类一样，通过学习画面里的错误的特征来识别视频当中的可疑之处。具体来说，这些特征包括视频画面信息中的不寻常之处，也包含像素级的我们肉眼难以观察的细节。首先，视频和图片有许多共性的地方，现在常见的几种 AI 生图、 AI 生视频的工具，它们的原理都是同一个扩散模型，而视频又是一帧一帧图片按时间顺序组合而成的。那识别 AI 视频是不是也可以从视频里每一帧图片下手呢？比如在鉴别 AI 换脸视频的时候，就可以从一帧图像的细节入手，这些细节的地方在计算机眼里漏洞也很明显。德雷塞尔大学的一个研究团队指出，换脸往往都是把 AI 合成的部分逐帧拼接到原视频上，而不同视频拥有各不相同的光照、纹理等信息，就像一种数字指纹一样难以复制。这些被拼接区域的数字指纹就有明显的不同，留下了 P 过的痕迹。这些 P 过的地方我们不注意只会看着哪里怪怪的，但经过 AI 检测之后就一览无余了。不过这种方法对于那些完全由 AI 生成的视频来说基本不管用，对于这类纯 AI 内容还得有其他的检测手段。一说到数字图像问题，总要先搬出我们无所不能的傅立叶傅老师。有研究人员提取了 AI 视频帧和 AI 图片的噪声，并对他们进行了傅立叶变换，结果却发现在频域里 AI 视频和 AI 图片的特征完全不同。要是用现有的 AI 图片检测器检测视频，效果相当不靠谱。面对这些生成器的作品时，它们的准确率下降了 20% 到 30%。 但不同的视频生成器也会留下各自特有的痕迹，根据这些特征进行微调，也能让 AI 拥有针对具体生成器一定的识别能力。不过这样的检测器迁移能力很差，说白了就是换一种全新的生成器，检测的准确率就又降回了先前的水平。所以总的来说，想从单帧图像当中找到一劳永逸的检测方案，目前来说还没那么容易。单帧图像不够，科学家们转而在帧与帧之间的联系当中寻找线索。有科学家发现 AI 换脸视频往往是单帧独立生成的，根本不会考虑前后的连贯性，视频画面在人脸快速变化的时候经常会出现抖动、闪烁之类的毛病，人物表情也总是显得非常违和，这种帧间的不一致性就可以作为检测的指标之一。再比如 Sora 发布时展示的视频里，人和动物的数量、物体在运动过程当中的色彩、阴影都不太稳定，在 AI 运镜的过程当中也存在我们普通人不太会注意到的透视、比例等空间关系错误，就像我们用一只眼睛看世界就会丧失距离感那样， AI 视频也差不多。这些呢，都留下了 AI 味的蛛丝马迹。今年6月的一篇新论文就从前面说到的这三个角度，准确的来说叫模型特征、运动特征和几何单目深度特征，训练了三个分类器。这些分类器关注的是真实视频特征和 AI 视频的差异，不需要拿大量 AI 生成的数据来训练。从结果上看，针对 Sora、Pika 这些新模型，分类器的表现确实还可以。前面提到的这些思路关注的都是视频本身，但在翻资料的时候，我还看到了一种名叫 Divid 的新方法，脑回路可以说是非常独特。研究员们发现，如果把 AI 视频和人工视频交给扩散模型，让它重新生成一下，就会发现生成的新视频就具备这样的特点。AI 视频和它重新生成的结果非常相似，而人工视频和重新生成的视频则有巨大的差异。
这是因为使用扩散模型生成的 AI 视频，其中的像素往往会更接近其训练数据当中的统计学平均值。人类创作的视频则恰好相反，会在纹理、噪声、针尖变化等各种方面表现出明显的个性。根据这种特性设计出的 David， 在对 SVD、Sora 等几个视频生成器的检测中，居然实现了高达 93.7% 的准确率。必须得说，识别 AI 视频不管是在学界还是在行业里，都是一个备受重视、不可或缺的技术。Sora 发布之时， OpenAI 也一如既往的高瞻远瞩，说要为 AI 视频提供一个检测工具。但现在都过去半年了，这个饼还是一个饼。不过在应对 AI 视频带来的风险这块，也有公司做了一些努力。微软、Adobe 和英特尔等一帮大公司就搞了一个叫做 C2PA 的联盟，目标是制定一个统一的开放标准，允许参与的所有公司共享视频媒体的来源。他们的思路是，比起消耗大量人力审查 AIGC， 不如直接从源头上管理 AI 内容。比如在文件的原数据当中，用数字水印来记录视频图片的出处和来源，这样至少能保证真实的内容可以溯源，一定程度上阻止虚假视频的传播。一些视频平台也开始要求用户上传文件的时候标注 AI 内容，不过这种方式说白了还是得靠用户自己。总的来说， AIGC 的进化速度依然总是领先于检测算法的发展速度，更是远远超过了管理制度的完善速度。社交媒体的运行方式分散了人们的注意力，每个人只想从屏幕的快速刷新和滚动中获得及时满足，无暇在顾忌劲爆消息里的那些虚假的细节。AIGC 和 AIGC 检测这场猫捉老鼠的游戏将来胜负如何，我们很难料定。但就现在，面对网上那些令人应接不暇的事物，一个鲜明的 AI 标记可能依然是阻止 AIGC 滥用最简单有效的方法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如果能让你有所收获的话，欢迎点赞、关注、留个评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